受到风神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北台湾持续降豪雨，不止北市府大楼1楼滴滴答答漏水，地上摆满水桶和洗水垫，通勤族更是怨声载道。蒋万安前一天宣布正常上班课的 po 文底下涌入大批网友留言，有不少人刷一排咕噜咕噜市长咕噜咕噜，也有人痛批市长不懂通勤族的苦。会怕，但是应该要放假，应该是昨天吧。今天没有，做捷运比较轻松啊。民众好无奈，甚至一度传出台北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县、宜兰县上午雨量都达放假标准，但北市府也紧急澄清，统计时间是截至21号早上7点以前37小时的累计雨量。但有议员仍喊话，山区有达标，只停课5间学校仍是造成民众不便。山区应该是降雨非常多的区域，但是山区的国小里面呢，只有5所停班课，也是有部分的山区国小并未停班课，我们不知道台北市政府决策的标准是什么。所以蒋万安其实按照这样科学的数字来决定是否放假，当然并没有什么不妥的地方哦。是当然一阵一阵哦，确实在山区是比较大的，所以我们针对5所小学宣布停班课，那我们会持续的关注，也会不断的来跟气象团队做沟通。但不止台北市、新北市同样降下豪雨，更有淡水居民po文抱怨，风雨比台风还要大，到底要怎么出门？但没想到，国民党新北市议员陈伟杰却留言开呛，出不出门应该自己决定，不要什么都推给政府明代，也引起网友炮轰，这根本是在推诿卸责。因为环流的影响，因为灌瓣效应，所以会带来豪大雨。那昨天跟今天，由于在昨天的晚上，我们在应变中心多次开会。尽管双北市长都强调停班课是依照专业团队判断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强风豪雨确实带给通勤族和市民满满抱怨。3立新闻陈志峰、王玉珍台北采访报道。